肉兵 ，nice。什么？操，这3个 Q， 我还抓他不到的时间去打，都没 Q 到过。这一局的 T 先生如此之稳啊，3分钟都没有送医血，这还是我认识那个 T 先生吗？好，蜘蛛深入敌后，然后被2个人包夹，看一下蜘蛛这波，哎呀，没有问题，没有问题，双 buff 还是送不掉，蜘蛛又被塔打一下，好，蜘蛛要回家了。哦，我得开一下这个声音，要不然听不到 T 先生吹牛。清了对面一波兵 ，T 先生不吹一波牛吗？疯狂的干个下路可以。为什么这么卡啊？好 ，T 先生开始带节奏，开始带节奏。一波节奏。哇，为什么那个奶妈闪什么线啊？我操！哎呦我操！哦我操！他妈！哎，猴啊猴啊！冷静，要有素质。吃一点他，那个吃一点他那个小零食，一技能看着 T 先生把我倒腾一。住的时候，我是引爆不了的。本来这个 Q 是必中的，他那个一技能给的太关键了。好 ，T 先生乱吹牛。天哪，这垃圾场的玩家还不让人抓了？这些人怎么这么弱智啊？怎么天天遇到这种啊？电影，垃圾场的玩家真的是怪。不让人抓是什么情况？他妈我就刚克，今天什么都不干。现在要出武术鞋了，大家记住啊！今天等会回家不出武术鞋的什么话，都不干。言而无信。我要看凤凰武术鞋干课。快点，腾讯快出在线举报啊！我要去举报对面的圣枪油了。我说真的，我等会儿回家，先出一个鞋子，别的我也不想多说了。小零食真好吃。提前怎么说？哇，连续2个亿都打到了。提前也不慌啊，因为他有蛋。好漂亮的补刀。
快点快点，回家出鞋子。T 先生的一天，直播丢猫，又把猫给丢了。不是武术鞋吗？你这不是骗吗？我说这盘我就指着这个卢锡安了，好，T 先生靠着这个卢锡安活了。要指着卢锡安，现在先把队友先屏蔽先，再把对面屏蔽了。好，现在我们看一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屏蔽了6个，还剩3个，没屏蔽，不知道是哪3个幸运选手，我们看一下。这是什么 E 闪啊？E 直接就能打到啊！好，T先生瞬间变成一个蛋。好，T先生怎么说？就是因为没有武术鞋。还好，这没办法。气大先杀了对面这个光头，要不然的话就是1血了。还好，不是1血。真的球。倔强的拆眼 boy。不行，不能吃太多的小零食。人要有自制力。你就为什么舍不得点我灯笼？锤石，在问谁？T 先生这一手主 Q 刷兵线污得很啊！对面3只手呢？好，蜘蛛要帮他。蜘蛛先生用心良苦啊！3只手先手，3只手这个 Q 加速很快啊！蜘蛛已经尽力帮 T 先了，可是 T 先生现在已经失去了理智。这盘又躺赢了。哎 ，T 先生兴奋的这盘又躺赢了，开心。哎，这个蜘蛛也是不太会，搞不清的。好。我蜘蛛这么帮你，你还黑我蜘蛛，我蜘蛛不高兴了。他如果是闪现蜘蛛形态的1的话，这个维克多是必死的。好，听到 T 先老蜘蛛在吹牛，疯狂吹牛。啊 ，T 先要去捡人头，看一下。哦呦，这你都能躲得掉，你反应这么快？没有，是你反应慢。
T 先生不要瞎说话了。我不信这能反应得过来，应该是有一点。那里有眼呐、傻傻呆呆。是 T 先生一句，这你反应过来？哎，对对，对面3只手是代练，可以用这个理由给 T 先生讲一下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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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我一直以为是凤凰在叫，原来是猫在叫啊！我一直以为是凤凰在叫，原来是猫在叫。T 先生整个人都躺到椅子上去了，陷进去了。钟石先生走进了圈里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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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哎，T 先生不作死不吹牛的话怎么办呢？这种局势这么稳的话，等会儿对面要自动爆炸了。快点，T 先生吹牛，带节奏，冲动啊！哇呀，面对3只手的 E 技能 ，T 先生放出一个 R。好，中线又来了啊！中线一个闪现 E， 看一下。T 先生因为不是主 E， 所以自知伤害不够。好，闪现一个变蛋啊！闪现变蛋，看看酒桶先生也觉得打不破这个蛋。你为什么觉得你打得死我吗？因为我酒桶肉啊。好，T 先要哦，T 先怎么说？哦，T 先又拿一个人头，T 先真是乱捡这种人头，乱捡。T 先开始吹牛了。要在那儿哇，天生这一身蛋搞一搞，他不搞的话，他还好酷哦！天哪，真的像极了台湾那个党哦，乱刺，单凭什么打坏我的蛋？酷哎！开始吹牛了，哎，切出来看有没有6？他在那儿叫，他很6，给你，他很这真的是很想出来。乞讨6的打法是真的惨，我是第一次看这种，这个主播我是第一次看啊，是我平时，哇，这种打法是真的无，切出来看一下，你看下路都来乱帮他。别人吹一波牛啊，捡了个人头，这酒桶自己上来被治，完了，T 现在要开始吹牛了，吹牛不可避免，哎，但他被减速了，真的是乱捡人头。对面这个 AD 真是验证了50，越傻人越纵啊！看他刚刚被抓了以后说的话，然后再看看他现在的等级，真的是傻，才8级，这个露西安8级，真的是酷。提前怎么说？
我听到光头嗡嗡的一声。这全是小黄毛的，提前都没捡到。提前为了抢五杀，这么快拼了。为什么？哎，提前又躺好了，真是乱躺。但是不影响提前是吹牛。一波吹牛不可避免。还差100块钱，T 先生为什么点的那么疯啊？你还差100块钱啊，T 先，你会不会看字啊？你看他现在有2200，那个东西要2350，他点的飞起来，你把做来卖了呀？钱够了，结果还是差100块。哇，T 先生为什么意识模糊到这种程度啊？这是替他着急，乱点。啊，T 先生的人已经出去了，如果逗猫回不来的话，他要被3只手打成蛋啊！哎呀，但是居然人回来了。逗猫少年，猫应该怎么教它会比较听话呢？就是你只有自己变成猫，和它做好朋友，它才会听你的话。话。你是的吗？真先叫一声，它是叫一声听懂听听。你说话的。他现在想的就是那样。T 先生感觉狗的话你是可以教的，但是尽想好猫你很难事教。他想的就是，他其实想问的是，怎么样可以让我打游戏的时候，猫不来烦我？等我打完游戏后，它有很热情的来跟我玩。是的，他尽想好他就事，当没你这个人，是真的无。我就当没你这个儿子，这种感觉。这 T 先生乱闹。虽然你长得丑，真的是你想得美啊，乱美。当然，这桶先生要炸了，把人炸回来以后，还好有个奶妈，要不然桶先生炸了。喂，小猫叫的好惨呐！啊，T先生要干克这个7打去了。完了，光头只有1层。总感觉对面少个人是为什么呀？哎，乱捡人头！看这个卢锡安真的是傻，乱死了。T 先生的武速鞋至今没有出来，是什么原因？我想问一下。喵喵喵 ！T 先生觉得自己伤害很高，不想被打成了一个蛋，然后要死。这个 BJ 在那里让，最后我帮他买单。好 ，T 先生开始吹牛。不要说了，2个人都要买单。快点！武术鞋啊！我觉得 T 先生有问题啊，说好的武术鞋呢？在我的印象中，蜘蛛为什么要冲上去打那么多人呢？他又没伤害，然后锤石也上去了。在我的想象中，为什么2个没有伤害的人冲了上去打3个？原来是气大有 TP，
这时候卢锡安上去了，但是卢锡安我可以说是零输出啊，卢锡安可能要倒头了。看一下，什么？先死的是酒桶，那卢锡安呢？竟然没有，还没死啊！好，又死了一个辅佐，那么卢锡安死亡不可避免。哎，我就说这个卢锡安真的是这么强，怪1v3吗？乱怪。他发生了什么？我通过小地图就能判断出来怎么玩的，真的惨。哎呀，T 先生乱躺。什么？T 先生不是有皇城 PK 偶像包裹吗？他为什么吃饭他已经不关摄像头了吗？你可敢与我一战？你有没有蛋？看一下 T 先自寻死路。垂钓小儿。哎呀，可是这个3只手没蓝呐，为什么猫叫的这么惨呢？短短，别叫了。他居然叫他有时短候端是吧？一个人放在那儿，他有玩具玩，他就很开心。短端这种名字，但有时候他又不喜欢玩具，他又喜欢人，就你必须要哄着他，不哄着他就跟你捣乱。所以感觉猫都是很任性的，很多变的。波斯猫眯着它的双眼。T 先生通过自己的想象，哎，构建了一只猫。天外飞过来一个桶，你以为我不知道你在这儿吗？你看 T 先生是不是瞎啊？7大都已经看到这个哎我操，桶先在那里了，他居然还说本儿看着那么远的草在那边讲，你以为我不知道你在这？T 先生是不是瞎？我觉得他有点瞎。今天直播吃饭，要不是我吃过零食啊，我也想吃。不行啊，队友又狠，天生又不吹牛。哇，这个墙放的真的是跳。根本不需要提前乱躺。这样。哎呀，好烦呐、为什么队友这么狠呐、无极凤凰。看一下，提前作死。哎呀，你怎么打光头都不改了？这个凤凰真的是惨。不行，T先生全部只顾着吃饭了，他现在血液全往胃里跑。哎呀，他个人大脑供血不足，他根本不会想吹牛，这是最烦的。吃饭害了 T 先。你们看现在，你看 T 先开始吹牛了，开始吹牛了。触发一次只有200点伤害，对不对？140加50加4.75，但是我的明火触发一次就有130
130点伤害。看提现开始。我的明火是没有 CD 的，雷霆是20秒 CD。你想一下，快问大家想一下。我雷霆可以在5个人身上触发。天，T 先生开始说胡话了，一边夸着明火，一边说我可以在5个人身上触发。我雷霆。对，T 先生就是这样说胡话。你看这个八驴自己，你看这八驴好怪啊，眼睛都戳瞎了，看到这个八驴。哦，T 先生意识模糊中给大家讲解了一下。单独给你们显示明火的伤害，明火和雷霆什么的，看一下，这个伤害绝对是很高的。啊，T 先生吹牛的一天。看一下，你这种，哎，我不服，乱躺，这么躺还不如好像没有什么办法能单独显示一个技能的伤害吧？还不如保护一下小丸子。保护。咩咩。啊？不是这个呀，保护橙子。伟大旅程 ，OK。喵喵。这么叫他都不管啊！